小猫猫睡起来了，这都是睡醒了呀，你们。胖虎，你也睡醒了啊？啊不，你没睡醒。胖虎，你那么懒啊，一天，睡一下午了还没睡醒，哎，我头别过去，我就是拍你，藏你那边，就拍。胖虎，不要我烦你，我就烦你。胖虎，胖虎，烦死了。胖虎，胖虎，胖虎，干脆让我拍了。哎呀，这样拍真丑，真丑呀！拍个够是不是啊？行了，不拍你了啊！看我们胖猫小可爱，小花花，小花花，小可爱。看我们小花花是可爱不？小苹果啊，你在这发什么呆呢？又打起来了。这是两个打一个，一个打头，一个打尾。哎，这是啥招数？你现在咋不爱跟小猫猫玩了呢？小橘子，成熟了。你，咦、嗯？你俩是看我还是打呀？这，小王子，这呢？哎，那小牙能咬到吗？你？你手别放在肚子上，收回去。小苹果只要一玩这个，立马就来劲儿。橘子，快来！别那么乖，胖胖来。还是胖虎厉害是吧？一把都抓到了。胖胖，胖胖玩两下就不玩了，你看。可爱的，看我站起来，站起来，来，看站起来像不像大老虎？哎呀，真像！看我们像不像大老虎？连环拳。胖虎绝育以后，越来越像小朋友了，找回他的童真了。看，他们都拿崇拜的眼神看着你，快来两招来！看我的，展示啊！哎呦，你这太懒了，你这展示的。你爸爸说我还是躺着展示吧。